小米集團公布截至2026年6月30日止未經審核綜合業績。季內，儘管存儲等核心器件成本大幅上漲，行業競爭持續加劇，集團實現收入1089億元，按季增長9.9%，再超1000億以上水平。經調整淨利潤達62億元，按季增長2.4%，在市場逆風下展現穩健的經營韌性。在人車家全生態戰略的引領下，第二季小米兩大分部、四大業務穩健發展。手機城 AIoT 分部收入840億元，其中智能手機業務收入421億元，出貨量連續24個季度穩居全球前三。IoT 與生活消費產品業務收入313億元，按季增長26.7%，其中境外收入按年實現高速增長。互聯網服務業務穩健向好，收入90億元，全球月活用戶再創歷史新高。智能電動汽車及 AI 等創新業務分部收入達249億元，按年增長17.1%，其中智能電動汽車收入為人民幣239億元，季內汽車交付量持續攀升。小米高端化戰略持續推進，第二季小米智能手機平均售價按年增長25.9%至1351元，創歷史新高。今年7月，小米汽車正式發布小米昆侖技術架構，並推出小米鵬程系列增程 SUV，正式進軍增程市場，為汽車業務開拓全新增長空間。